艘小火车绕一小圈而已。然后现在趁天还有一点点亮，就是看小小的花园。
南投灯会要祝大家兔兔高升，万兔顺利哇！而且呢，在新兔子年呢，我们都打建议。Another year is gone, but baby, all I know is that I want you here under the mistletoe. We know that months flew by. Now you're a part of me. You are my only wish under the Christmas tree. All I want is that the year ends like it started. Nothing else matters. All I want is for this Christmas to be magical for me and you. 我们精彩的水舞表演之后，现在要邀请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，把你们的目光慢慢的转向我们猫罗溪畔，在你们的10点钟方向，在你们的10点钟方向呢，我们的无人机慢慢的就来升起喽。我们这次无人机呢，是由我们卡纳赫拉的小动物，有400台的无人机，要在空中呢一同来演绎出为我们批注还有粉红兔兔畅游南投的画面。我们的无人机渐渐升起喽！欢迎大家把你们的手机拿出来拍照打卡我们南投灯会，让更多人看到了我们南投灯会今年特别用心的准备了400台的无人机表演。这一次呢，为各位带来的是我们卡纳赫拉的小动物南投物产篇。首先出现的是我们民间的凤梨，哇，看到凤梨呢，可以让大家可以红红来，好运旺旺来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南投。一同欣赏我们2023南投灯会。下一个会是什么呢？哇，大家看到的是我们埔里的香菇。我们埔里的香菇呢，也是非常的有名的啊。这香菇呢，非常适合在我们的年菜，年菜都会出现哦，佛跳墙啊，而且那种当时那汤来的，一定就要放我们的香菇。哦，那接下来会是什么呢？哇，接下来是我们水里的梅子。
掌声鼓励。